接下来我们花一些时间跟大家介绍亚婆山这个药物在临床上使用，说因为它本身是属于跟白蓝白结合啊，所以它是属于水溶性哈，它可以在携带比较多那种纳米科技的携带比较多的药物类，它在体内来讲比较容易被运输，也可以用比较高的剂量去施打哈。那打在这个癌细胞里面，可以让这个癌细胞坏死哦，让旁边的一些间质细胞能够恢复正常哦，让血管通透性比较好，能有效的杀死癌细胞哦。那这个早先做一些临床试验，就是说哦，我们用那个传统的那种太平洋紫杉醇哦，跟这个亚婆山去做比较哦，那发现说哦，我们亚婆山浓度可以给到260毫克每微，比方米。那一般溶脂的太平洋紫杉醇是每立方米给170毫克，就是说哦，同样的剂量我们可以给比较高的哦，而且看看它的一些有效的效果到底好不好哦。一般说它产生有效的比例对哦，就是一般传统太平洋紫杉醇在19%变成是有效反应的，那这个亚婆山可以到33%变成是有效反应，代表说我们可以有效提升它有效反应的比例哦。啊，另外就是说，用在第一线或第二线队，它有效反应的比例都是明显的增加的哦。那过去有使用过小红眼病人哦，也是有效有效。那另外就是说，用使用在内脏器官转移啊，或小25岁病人哦，不管在哪个族群的分析哈哦，都是亚婆山会比那个过去的太平洋紫杉醇好哦。所以亚婆山目前的一些临床上使用，它有它的一些证据显示，它的效果是比传统太平洋紫杉醇好哦。那至于整体的存活率哦，我刚才说一个是14.9个月，不用12.8个月哦，一开始好像看不起来，并没有很明显的比例上的差异啦。哦，不过如果说把它分成说过去有接受过化疗病人，去把它做统计跟分析对哈，变12.9个月，不像10.7个月，代表说，我们如果使用亚婆山，相对单独使用过去的那个来讲，对，大概有效提升整个存活率哈。那至于有些据国际的一些研究发现说，哈，那我们使用这个亚婆山类，相较于欧洲紫杉醇来讲，在转移性的乳癌有病人比较好的一些疾病中央控制的存活率，哈，这当初他做了一些研究去分组，哈，把病人分成就是使用欧洲紫杉醇这一组，或使用亚婆山。那亚婆山他当初也是试验说，每3礼拜打，或是每个礼拜打，或者是要给比较高的剂量，哈，他去分成不同的组别，哈，那这些病人去看，发现说，它整体有效反应率哦，最高的这组是属于这个，就是说每个礼拜打，然后150毫克平方米的病人哦，这组群病是属于比较好的一个有效的反应比例啦。那欧洲紫杉醇一般说它控制来讲会到30%，就是说相对起来就没有这么好。所以说它的那个亚婆山这个效果会比欧洲紫杉醇的效果更明显哦。啊，这是属于那种疾病控制的比例，一般说哦。疾病控制比例是几乎相当哦，那对一些平均中位的一些存活率，你看说哦，我们使用欧洲紫杉醇大概是7.2个月到9个月疾病就进展哦，那你如果使用这个亚婆山药队每礼拜打150毫克对，它可以控制疾病是10.9到19.6个月，代表说这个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药物了哦，这是为什么今天特别介绍这个药物？他说目前就是这四组比起来，效果最好是属于那个亚婆山，使用每个礼拜打150毫克的病人，它的效果是最好的。那第二好是每个礼拜打100毫克啊，那第三好是亚婆山，就是说打到300毫克每三个打一次啊，效果比较没那么理想，就是说使用欧洲紫杉醇哦，它每3礼拜打一次的效果是比较不一样。代表说亚婆山它效果哦，我会比欧洲紫杉醇它更理想。我刚前面讲的一点就讲说，亚婆山它是比太平洋紫杉醇来的好。那这个研究讲，欧洲紫杉醇它事实上效果没有亚婆山来的好，所以亚婆山是第三代的紫杉醇里面哦，等是比第一代太平洋紫杉醇跟第二代欧洲紫杉醇来讲，都是比较理想的一个药物的哦。就是它的一些副作用来讲哦，就说我们打欧洲紫杉醇比较容易血球掉，所以打化疗之后一个礼拜才要回来门诊抽血看血球有没有掉哦。那你发现说打这种太平洋紫杉醇或是亚婆山，它的那个抽掉血球比例就比较低哦，所以它安全性比较高嘛。那不管紫杉醇不管怎么打，其实都会掉头发的问题都是会存在的。那另外打这种太平洋紫杉醇或是亚婆山有比较大比例会有那种周边神经麻木的一些问题哦。那欧洲紫杉醇这方面的问题就比较也是会有哦，只是没有像太平洋紫杉醇那么频率那么高了哦。
就是怎么落实用那个白蛋白的紫杉醇，就是像两国三对哈，它使用到每平方米的两个对，会比传统的那种太阳紫杉醇每平方米170毫克来讲效果来理想，就代表说两国三它比太阳紫杉醇它可以给浓度比较高，效果比较理想哦。那另外一个研究员告诉我们说哦，我们使用这个亚摩三对哦，它的效果会比欧洲紫杉醇来的理想哦。就是说，它事实上有很多证据告诉我们为什么亚摩三它的使用有它的临床地位跟角色哦。